人家都会喜欢把一块屏幕叫做屏幕，而他把它叫做 Pad， 是为什么？大家好，我是晨曦。今天我们专门来聊一下海鸥的车内人机工程学以及它的屏幕相关的一些功能就是目前海鸥属于是当之无愧的热销产品。那我觉得呢，它的热销不光是它完全真实不虚标的那个续航，因为它就是续航表显多少，然后实际能够带给你的续航也就是多少。另外一个，它是0到50的加速，就初段的加速非常的轻快，同时它车内的各项功能也属于是比较完备的嘛。那我觉得它能够让它卖得更火，它其中有很大的2个方面，就是其一是它能够让4个年轻人能够非常愉快的出行，因为它提供了18项的储物空间，你所有的东西该放的地方都可以放。同时呢，它的后排地台也是全屏的，它是一台4座车，那可以说可以让你自己还有自己的3个小伙伴能够非常愉悦的出行。它另外一个杀手锏就是它的这一块屏幕。那么它的这块屏幕呢是10.1英寸旋转悬浮 Pad。 那一般来说人家都会喜欢把一块屏幕叫做屏幕，而他把它叫做 Pad， 是为什么？那是因为它的整个的操作逻辑以及操作界面就是无限于接近一块你平时经常使用的 Pad。 比如说我想用的所有的一些功能全部都非常直观的呈现在它的桌面上面，而且你可以看到它的整个的一个滑动也是非常流畅的，它的功能表现呢也是比较齐全，除了对你自己车辆的一些控制，那返回去之后，你可以看到还有一些你会常用的一些功能，比如说什么酷狗音乐呀、酷我音乐、喜马拉雅等等，这些 App 都可以非常便捷的启动。那这个现在就是因为没有连接自己的账号嘛，所以说你可以看一下它其实启动的速度什么的也还是属于是比较快的嘛。我不光是可以使用手去进行操控，同时我也可以使用语音助手来进行唤醒，这样在开车的时候唤醒起来也是非常方便的。那么现在我们就开始做一个比较简单的一个小测试你好小迪，旋转屏幕，你好小迪，打开导航。那同时呢，当你使用屏幕功能的时候，也可以非常轻松的一键就返回到初始的桌面上。同时它还有另外一个功能，我觉得也还属于是比较有趣的，就是你好小迪，旋转屏幕。就是不管你是屏幕是竖着也好，也是横着也好，我们这横着让它用起来比较轻便嘛，就是你可以使用分页这样的一个形式，可以看到你前面之前操作到的所有的界面，这样就可以一键的回到之前的任意的界面。而如果你不想要一些功能页的话，你就可以直接像是在操作手机一样的直接把它给清除掉，然后最终就会回到它最初始的界面上。我觉得这样的设计也是比较巧妙的，完全没有上手难度。不管你是这台车是给自己买，或者是给自己的家人买，可能说你的父母让他去开车的话，也都能够非常好的使用好这个屏幕，然后能够轻轻松松的让小迪把你载到自己的目的地。